各位你们好，我是方华。我们今天是在澳洲悉尼的一个图书馆的这个一个小会议室里面来采访在悉尼专门研究房地产方面的一个专家 Kevin 王老师。王老师你好。嗨，方老师你好，非常高兴能在悉尼碰到你从奥克兰过来的啊。是的，那个我们其实加了微信挺久了啊，是加了微信挺久了，就是因为我一直在关注，看到您呢是在这个悉尼的房地产的这个方面经常发很多的文章，包括自己的感受，包括自己的看法见解等等啊，每个基本上每天都在发。哦，我每周写三篇。哇塞，每周写三篇，高产作家。对，很多人都知道，去年呢澳洲改了政策之后呢，不少新西兰的人都想移民来到悉尼或者是布里斯本或者墨尔本，就对移民来到澳洲。是，那移民呢首先就会有一个买房子，包括租房子，那也是跟房子有关的事儿，所以这个事儿呢就特别多。那我相信呢有不少朋友肯定是有这方面的需求，如果您有这个需求的话一定要往下看。哎，王老师，您这个研究这个房地产方面这个有多长时间了？我是2002年，就是20多年前啊，到悉尼来的。因为我在移民之前，包括移民之后的第一时间，我就想把房产投资作为我的一个终身的目标，所以我2005年呢就买入了第一套 house， 然后接下来平均每2年吧，就是买一个 house 在悉尼，都在悉尼。现在应该是持有了10套 house 了在悉尼。你怎么那么聪明？那时候就想着要买房子。很多人说那时候来了都，因为那是个入手房子，但是现在讲的是一个天方夜谭的事儿，那个价格是。因为在我的潜意识当中吧，就是有这么一个因素，就是我想多拥有一些房子，刚好呢。一些因缘存在，我也认识了一方面的这方面的一些专家，又跟随一个老师，就从2005年嘛，一直跟随到他，从他那边学到了很多东西。我买房子的这个经历的话，如果说稍微有点成功，我觉得功劳并不在于我，我觉得我的老师对我的帮助还是挺大的。嗯哼，但是呢，你是想到了要进入了这个行当里面去，这个是比较难得的。就比如很多人说，哎呀，我就是那个时候来的呀，那时候房子多便宜啊，可是我就没想着要去买，就买着自己住着就完了，一直住到现在，就是没想到去投资。就是房产，这是算是一个可以算一个投资的一个项目，可以挣钱。怎么理解这个话？您刚才谈到的一个问题，我这个开外行是不问的问题。您刚才谈到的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为什么能坚定这个房产投资的目标？可能有的人他的目标是游离的，他说我要投资房产，哦，今年可能价格不好，对，哦，明年我们 ready， 后年的话我太太不同意。反正这个如果要完成一件事情的话，目标设定了是不打折扣的。啊，这个没有什么困难，我觉得只要钱首期够了，贷款下来了，然后就去买下一套，没有多大困难，是吧？我不觉得很困难。哎，你记得你买第一套房的感觉吗？当然记得。可以说我买第一套房子，2005年买第一套房子，那个房子是我现在所有持有的房子当中最便宜的，也是最破的，但是带给我的喜悦的感觉是最多的。终于在一个资本主义国家，在我拥有了一套自己的房子。是，我对买那个房子印象很深刻。我在自己写的文章当中也谈到过那个房子，说那个房子实际上是也不贵，我当时只花了5万澳币的首期，当时它价值是30多万嘛，现在当然值120多万了。2005年啊，对，是，当然也是在一个可能很多人还瞧不起的一个区，便宜的房子嘛，也。如果说5万的首期加上30万澳币的这样的一个房产，当然肯定不是很好的区了。但对我来说，这是你从租房到自己拥有房子，是对万里长征的第一步，从房客转身成为了房东。对的，是的，对。对，您刚才讲到了啊，就是说买房子的这，因为价格的多少决定了在哪个区域哈，就是区域的好坏哈。对。哎，那你给我们能不能简单介绍一下悉尼的房产？这个按区域来分是怎么来分？哪些是好，哪些是不好？这个好与不好呢，是相对的。一般来说的话呢，首先我们定预算，比如说你是买
100万的耗子在西里基本买不着了。对，你是200万、300万、400万、500万。嗯哼，它在不同的区的话，这个好坏也是不一样的。嗯哼，所以我们首先得定预算。嗯，定了预算再去谈好坏会比较直接。嗯，你像有人说我买600万的，但是相对于东区1-2千万的房子来说，别人还是看不上，那可能还是算坏。这个还是先把价钱定下来，再去谈好坏，会比较节奏会比较快一些。嗯，要不这个好坏真的是见仁见智。OK， 那简单的说，因为一个城市都讲这个市中心，嗯，然后就往外扩散，东西南北。是。大家可能很多人习惯于在奥克兰来说啊，什么东区啊、北岸啊、西区啊，哪里哪里好坏。悉尼也是这样来划分吗？悉尼东西南北它的价钱是有区别的，嗯，大致是有区别的，但是呢，也不见得就是说它是那么的。明显在有些地方它会被打破啊，它和市中心的距离啊，有些不见得是成立的。你比如说，我们如果是往南走的话，10公里啊，它便也有很便宜的 house， 但是往北走，往东走10公里，那就不得了了，这个价钱。对，所以这个市中心的这个概念，不一定，还得研究方位，它可能有很多历史上的原因形成的。嗯嗯，这个要展开讲的话，需要很大的一个篇幅。嗯，所以我们首先基本上，向买家找到我，第一个时间就是问预算。对，你预算是多少？然后你的需求是多少？需求是什么 ？A B C D E， 我列下来，1、2、3、4、5、6、7、8、9、10。嗯嗯，然后基本上你的预算定了，需求定了，可以选的区基本上也就定了，没有。没有很大的挑选的余地。那王老师这样子好不好？我们来划定个，比如说，180万啊，200万吧，不超过200万，180到200万，这样有这样的一个预算，如何选择？是买公寓好，还是买是 house 好，还是怎么样来决定？我的大部分的精力都是放在 house 方面。包括我本人，我没有买过公寓，我持有的都是 house。对，所以说这个 house 呢，找地啊这件事儿，我是做了很多的研究，包括我自己还录了一个课，叫 house 找地啊，里头做20个调查呀，然后等等。您刚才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有200万澳币在悉尼哪儿去买？对，哪儿买 house 对吧？对，公寓的话，200万公寓这个选择的面。应该是跳跃式的，会有一些选择，但我今天还是主要还是说 house 吧。对，好的。这个刚才说到了一个200万的预算，那同时的话，可能如果您是一个买家，那我就问你，可能后面还要有其他的一个问题。嗯。比如说对学区有没有要求？嗯。对交通有没有要求？嗯。如果把这些定下来的话，好，可能有学区的要求，也有交通的要求。学区的要求的话呢，也分为几类，有的人是非要以满分的学校啊，有的说99、98也行，差不多得了，差不多得了。对，那我碰到有买家找我，就说一定要满分的学校，最好的学校。实际上200万的预算，找满分的学校，可能性不大。找满分的学校的话，实际上一般来说的，就是我们预算越高的话呢，应该就是找这个，你的条件越多是越好满足的。如果是这个条件又比较苛刻，预算又不太高的话，这个房子是比较难找。嗯，通常学区好的学区的话呢，也对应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它的房价通常也不会太便宜。对，也不会太便宜。通常这些东西都是和房价捆绑在一起的。嗯，当然也有一些，比如说学区比较好，学区还不错，像卡林福呀，艾平啊那一块有学区排名很高的，房价200万这样子的，在艾平可能买不到，在卡林福可能还有一些机会。嗯，在西北那个方面方向，对，嗯，大概18公里、20公里这样的一个范围是有机会找得到的。对学区的要求，如果大家对学区有要求的话，嗯，当然可能大家不仅仅是这么简单。除了学区的要求之外，可能还有其他的一些要求，比如说交通的要求，比如说房型的要求，土地面积的要求，还有的可能越谈越深，还有一些我不喜欢下坡地，我不喜欢太老的房子。那实际上再把这些细化的话，可供选择的房子真的是太少。嗯，那就还回到刚才所说到的，就是，我大概就这么多钱，也不能超过200万，我就是想到这边来，我就是想买一个
要买一个房子，然后能够先住在这里，然后先慢慢融入这个当地的这种形式，对于普通的人来说，你的建议是什么？我的建议就是两点。第一点的话呢，把预算定下来，把贷款的预批做下来。这个预批不做下来，去看房的话都是白看。对，因为你没有办法进行实弹射击，看到一个再好的地儿，你又没办法出手，这是第一点。第二的话，一定要非常清晰地理清楚自己究竟想要什么。这个很多买家做不到，他是东看看西看看啊，张三买的这个房子，李四买的这个房子，但是他们都不是你自己，你究竟需要什么样的房子，这个不是别人能够告诉你的，你一定要自己非常冷静地想一想，然后和自己的配偶一起讨论一下。我接待了很多客户，基本上的感觉就是预算定下来，把你的要求捋出来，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可以供你选择的房子真的是不多的，通常是个位数，超过十个以上都很少，就是你真正的把需求理清楚，预算理出来，不会有很多的房子供你选择的。对，其实呢就买一套房子，就那套适合我就行了，怎么找到那套房子这是个关键问题，那就是我的任务。所以我基本上是在找地方面，就是预算定了，需求定了，怎么样去找到那个最好的交易，这个是需要花很多的时间和精力的，而且也是挺费脑子的，既费体力又费脑力的一件事情。对，其实呢那个从我的了解里面，那个悉尼的房子和新西兰的房子还有点有一点点区别哈，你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悉尼的房子的种类有多少，比如说apartment什么什么威拉什么的，这个怎么划分来着？哦，您这个问题这个很简单的问题，可能有些人，我基本上只买了就是 tourist title， 就是独立地契的房子。嗯哼，其他的房子除非买家非要不可，我通常不去研究其他的类型的。但是有哪些类型现在是？类型的话，不同的分类方法，我基本上把它分为两类。一类是独立地契的，一类是非独立地契的。独立地契呢，就是 house。对 ，house， 或者是这边 city 附近的排屋也算。哦，排屋也有。啊，对，就是这种 terrace， 它也是独立地契的，就是 torrance title， 我们这边叫 torrance title。对，就是这种，我基本上是研究这种为主。当然也有些买家说预算有限，或者是要看海景的公寓啊，我也有一定的精力去研究。基本上就是，如果说除了独立地契之类，其他的话可能存在着一些，比如说 townhouse 呀、villa 呀，还有 apartment， 还有 new unit 呀等等。还有的可能从 title 的角度来说，还有一些 community title 呀，等等这样子的。但是我的主要的精力还是放在我们的 torrance title， 就是独立地契的这一块。对，悉尼的这个比较大，区域比较大哈，海岸线也比较多，像那个有海景，比如悉尼悉尼好像叫水景啊，那这样的房子和普通的房子的差别就是价格差别大吗？这个水景呢，又分为好多种类型。有的是。你比如说海景啊，水景又分为海景和河景，这个海景又分为呢看内海和看外海，然后最 top 最顶尖的海景当然是看悉尼的三宝了，三宝 Opera House、Harbour Bridge 和 Sydney Tower， 就是悉尼塔，这三个，当然看三宝也分为不同的类型，这个有点晕的，这个实际上挺多的讲究的，这里头，这个挺多讲究的，是。这个悉尼的华人喜欢居住的区有哪些？这个华人区在悉尼还是不少，它也分为从价位的角度啊，没有偏好说哪个区好，哪个区不好啊。你像比较多的话呢，是北边是恰苏啊、伊苏啊、埃平啊，靠近内西的话就是 Burwood 啊，靠近南边就是 Hessville 等，这边是几个比较有名的华人区。当然，可能还有一些华人占比这些区更小一些的部分。
但占比最多的话应该是恰苏、伊苏、波尔沃、海苏这四个区。啊，对，对是、嗯，他们在北边也有，那个中间也有，南边也有，嗯，基本上是，嗯。因为海外华人都知道了，你不管你住在哪，你每个星期可能都要去华人超市啊、华人餐馆啊吃香饭啊、买个东西啊等等，都离不开。有时候大家会觉得，哎呀，我还是要离这个华人区不要太近嘛，但也不要太远。很多人可能有这样的想法。您刚才还讲到了一个学区哈、啊，学区呢，我们的新西兰概念的学区好像跟悉尼概念的学区还是有点差别的。悉尼概念的学区是个什么样的概念？这个学区大家通常指的应该是公立学校，而不是私立。嗯、啊，对，公立，因为私立是招生是不划片的嘛。对对。嗯，公立的话它是划片的，它有 catchment。对，就是在哪条街。嗯。啊，属于这个学校。对。那个街那一边就属于另外一个学校。新西兰也是这样的。嗯、而且这个 catchment 它还会发生变化，嗯、它还会调整。对，嗯对，对。是。所以这个学区通常是指公校。嗯哼。而且大部分小学大家更关注一些。哦。其实应该高中更关注才对。高中的话，大家也关注，大家也关注。嗯，大家说悉尼是这个高中是叫什么精英学校？哦，这个什么概念？精英学校的话，就是在小学的时候呢，他会通过一个 test 叫 selective test， 嗯，来把那个分数靠前的学生筛选到一些精英学校去。这个精英学校也是没有 catchment， 嗯，你是报名的时候你自己选三个，然后他录取，你录取到哪个学校就到哪个学校。这个跟你的地域没有关系的，嗯嗯嗯，所以学区和精英中学没关系，啊啊，对，它只和在高中这一块只和你住的区有关系，就是那个普通中学，它不是精英中学，它才有关系，嗯，那精英中学是怎么进的？精英中学经过考试，啊，经过考试，是经过考试，然后你再去整个悉尼去，你愿意去哪个学校就去，你的分数到了，每个学校有个录取分数线，啊，你到了那个学校就去那个学校，嗯。那你住在哪儿无所谓，住在哪儿无所谓，精英中学跟学区没关系，嗯 okay, 是啊，对，所以呢大家的需求呢，就买房子的需求呢会有一些不同的方面了，是，但是总的来说呢，悉尼的房子这么多，很多人可能想着，哎呀，要不我就再往外围走一下，然后可能会便宜一点，这种呢你觉得值得去考虑吗？我们华人买房呢基本上是这样，它预算是一定，比如说您刚才提到的200万，嗯，但是他的需求呢也是一定的。我们家这个三代人至少得5个房，嗯，那么200万要买5个房，嗯，那而且要好的学区，基本上区就定了，就不可能了，区就定了，那就买不到呀。他也有的选，比如说我刚才提到的卡丁福，嗯，你买200万。5间房呢，还是有机会找得到的。嗯，那你可能就只能在那一块儿，就没有很大的伸缩的空间，说我可以，你比如说到东区买，绝对不可能。啊，对，下百也不可能，上百200万也不可能。嗯，其实内西200万也够呛啊。那如果再远一些的地方呢？就是我不考虑这个学校的话呢，会怎么？有些人说，哎呀，我都要，我反正我退休了，我也。差不多这个年纪了，所以我就干脆买一个 house 自己住着自在，还有个院子，还可以种点菜什么什么之类的。这样的话，我再往远处走的话，那选择就更多了。嗯哼，选择就更多了。嗯，但是按照我和客户交流的经验的话，通常来说，他的需求背后还有更细致的需求。嗯，聊着聊着，那些更细致的需求他就出来了。嗯哼，哦，我不喜欢那个区什么什么人种太多。啊，我不喜欢那个区。没有华人餐馆，嗯，或者是有的人是反过来，我不喜欢华人区，都有各种需求都有。这个我刚才说过了，如果把需求列出来，嗯，真的可选的区啊，可选的房子真的不是太多，对，真的不是太多。有的人以为能海选，不大可能，除非你的预算真的是超级大，嗯，但是预算超级大，你也把那些看不上眼的区，你一脚就踢开了，嗯。看来从那个因为很短的时间啊，王老师大概介绍了一下，从我的听的感觉里面就是说，如果你要在悉尼买房子，你就开始首先把自个儿的各种要求列出来，之后呢才去选择是这个区域，对，这个预算是一方面，然后呢你对自己的要求，房子的要求，可能这看来是一个很听起来是很麻烦呀。但有时候听着别人说，哎，买房子很容易，去年就买了。
你遇到过，就是你在你的工作当中遇到过的这个华人买房子要求最奇葩的是哪些你有印象吗？在我印象当中啊，我实际上是尊重客户他的每一个选择，因为他有那个要求肯定是有他的特殊的历史原因的。嗯，你比如说去年吧，前年吧，很多买家喜欢上北，嗯，但是有买家就告诉我，他我就不买上北，我不喜欢那坡地，然后我不喜欢树多，嗯，我就喜欢没树的地比较平的。嗯，最后帮他在康科那边买到。比如说还有一些买家的话说，我不喜欢要翻新的，我喜欢偏新一点的。嗯，当然也有另外的买家说，我就不喜欢新的，嗯，我就要做翻新的。嗯，我会满足每一个买家的需要。嗯，因为我是枪手，准确的说我是他的枪手。枪手怎么理解？假如说那个房子是个目标，嗯，他给我规定这个我的预算是多少，我的需求是什么，我就帮他去找啊，嗯，找目标啊，然后把这个房子逼得下来买下来。嗯，某种程度上和枪手的角色是很像的。啊，对，我替他办差呗。嗯，或者形象的说就是他是董事长，他没有时间去做这件事儿，或者他在这方面精力不够，他委托给我，我就去帮他把这个差事给办了。嗯，因为我有经验，我有精力，我也有能力。嗯，所以我是办差的，我就是一个做具体事务的人。嗯，有没有难缠的客户？哦，其实客户也不能说难缠，客户每一个他的每一个需要都是该尊重的。嗯，你比如说有的客户他膝盖不好，就是房子是很好，但是楼梯稍微多了一点儿，行，我说那行，我们再找楼梯少的。嗯。你比如说有的客户说，我以前在中国住的房子条件很好，我现在买的房子条件也都过得去，至少和我中国的房子条件差不多，那行，我就帮他找条件好一点。也去年我还接到一个客户说，我就想买 CT 附近的需要翻新的排屋，这种华人大部分不太喜欢，但是他就有这种爱好。嗯，这个先动手啊。对，我说行，那我帮你找。那这个像这种要翻新的房子通常市面上不是太多的，我就帮他找了半年，嗯，看了二三十个，就最后也买到。嗯，你说我就是办差的，我就是办差的，你的每一个需要都应该被尊重，而不是说你这个需求不对啊，除非你的需求我觉得去实现它意义不大，或者是说太费钱，我会提醒你。嗯，通常来说我认为发自你内心的你的需要，嗯，或者是你那个需要太多了，但是预算不够，那我也可能要跟你讨论一下，要调整了。没钱就要买好房子，意思是？对，就是说200万的预算，你非要到下北啊、上东去找，那肯定别找，因为那只会耽误时间，而且是让你很受挫折。